这些不嫌腻嘛。新川有一家香酥烤鸭特别好吃，外焦里嫩，加上黄瓜条和葱丝。我不吃葱，也不吃鸭肉。羊肉汤呢？羊肉汤怎么样？这羊肉汤加上一点胡椒就没有膻味了。不吃羊肉。猪肉，猪肉总吃吧。红烧狮子头里面掺上一点虾仁啊、蟹粉啊，烧锅下油，别提有多香了。不吃油腻。糖醋小排。不吃糖醋口。那，您告诉我，还有什么东西是您不吃的呀？也没什么不吃的，都行。